啊，不是说过不想再相亲了吗？没结婚就不好。我就说就好了啦。哎，那个化妆帮新娘补一下。喂，妈咪啊，姐有的请新娘啊，你给啊，就睡啊。哎，哎，姐，谢谢你帮我做的任何事情，但我真的觉得够了。以后我自己的生活，我要自己掌握。反正我们就住隔壁，以后就要互相照顾喽。嗯。我可以问你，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是什么？我们一起努力吧。